让我们一起来欢迎伊能静带来夜上海。夜上海，夜上海，你是个不夜城，花灯起，聚声响，歌舞升平。只见他笑脸迎，谁知他内心苦闷，夜生活都为了衣食住行。醉人人自醉，不甜不腻，蹉跎了青春。萧瑟朦胧，转眼醒，大家归去，心灵安睡。这转动的车轮，换一换新天地，别有一个新环境。回味着夜生活，如梦初醒。谢谢，谢谢伊能静来到，欢迎伊能静来到节目当中，50年，欢迎你。两位好，刚刚演唱这首《夜上海》好像也是自己把它收录在专辑里面的歌曲哦。对，嗯。怎么会想到要收录这个唱这种夜上海老歌呢？对啊，我自己也很喜欢30年代的一些歌，阮玲玉听说是你的最爱。没错，哎，可是阮玲玉的歌舞升平的时代，对啊，还有李香兰。据我所知道，好像这个伊能静的妈妈本身也是一位歌星，对，很久以前群星会时代的，所以很多歌呢就是小时候就听了，听来学到的，而且以前的歌词。不像现在这么白嘛，总是好像那个，你看多美，花落水流，春去无踪。其实讲的就是自己变老了。对呀，要不然就是唱那种你就是落入凡间的精灵，这样太口白了。你什么意思？那可是比那个白雪坏公主好。哎，这两个人怎么？我们今天考考你。哎呀，要考我？要考你，看看你对老歌到底熟悉到什么样的程度。对，我们也欢迎现场的观众朋友们一起来考验一下伊能静。我们请老师这样就给一个节奏，然后你开始唱，好不好？我们给一个点什么你就唱什么，好不好？这样的，好不好？给一个恰恰好了，好不好？恰恰好，恰恰的节奏，好，没问题。好，来什么样的老歌这样子，怎么样都要唱出来哦。好，恰恰的节奏，哎，我先想一个，我先想一个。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那个，没有他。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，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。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。我的心里没有他。徐梦圆，对对对对对，这是我们老板的。对对对，文大哥，没有文正大哥。我又回到我的徐梦圆，往日的梦依稀又出现，想要重温失去的美梦，会不会好梦难？像柠檬淡淡地照夜空，波澜悠悠荡荡散布在夜色中。好低哦。好预兆，好预兆，好预兆，是不是好预兆？不知道什么好预兆，忽然我眼睛跳呀跳，我非是喜事情人，
好棒哦！哎呦，其实现场还有好多朋友还一直在点，一直在点，哎、受不了了。一看人点香这是合派，至少也要传一下，传一下去。王昭君是不是啊？王昭君啊？王昭君怎么没有没有没有？一朵小花这边。一朵小花，一朵小花，一朵小花，是不是？没错，那是我妈妈的唱法，很厉害哦，厉害哦。